今日大车坐，各位同心，大家早安，大家好。我叫潘良华，我这个姓是，因为我本身是平埔族原住民，这西拉雅族的支族叫做马卡道族，隔壁地区，那么西拉雅族个另外一个支族叫做大满族，就是小林村，那八八风灾灭村迄、那么真正拢会笑讲，我是番啊，啊有影我是番啊，无唔对啦，因为清朝来台湾的时，迄官员就问讲，阮的即族这是啥物族，姓啥？电官甲讲，无呢，因拢无姓。啊，因为阮的祖先拢住伫水边，啊，所以迄个官员准甲阮四姓讲住伫水边的番，安尼，吼、哦。啊，其实你也免笑我番，你。咱台湾85%的人，你的血液内底有85%拢是原住民的基因，有的是高山的原住民的基因，啊，有的是咱平埔族的。啊，变怎看你是毋是？我那原住民，你甲手弯开，正有一顺的，啊，迄拢是，嗯，对，会有一条线。啊，无就你的脚吼。买种啊，迄、那个种甲，然后必顺的迄种是，吼、哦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你若你若弯甲有诶吼，也是靠种甲有必顺的，恭喜啊，欢喜大家做伙来做番，吼、哦，好 ，OK。啊无，若无家己画一顺啊嘛。好来，啊，咱来进入主题了哈。来，其实你看，台湾不是干那高山原住民有干么九族文化村九族，即马增加到14族啊嘛吼。那么平埔族嘛有10族呢，啊，咱去顶关看，克马兰族、宜兰，哈，啊，台北市有一个凯达格兰族，哈，好，啊有龟伦族啦，哈，啊，新竹地区即个道卡斯族，哈。中部啊，帕仔、帕普拉、马布萨，吼、哦，这拢是啊，吼、哦。啊，家己的地区有洪雅族、家己分家南遐，吼、哦。那么台南遐就西拉雅族，吼、哦。隔壁地区的马卡道族，吼、哦，真济啊，吼、哦。啊，这语言拢无共款，但是真可惜，就是无论是高山还是平埔族，因为拢无文字，所以清朝来迄200几年，一直甲咱满化。唔是汉化啦，迄个是满化，因为伊是满人嘛吼。啊，就先到即嘛，啊，因为因迄阵清朝来有设一挂学堂吼，啊，私塾迄类的吼，那么有教一挂汉文，啊，若会点捌汉字的，就会点做官，啊，是去有较好的待遇。啊，所以做者，啊，因拢讲原住民是番，啊，所以方讲番会自卑嘛。啊，拢一直想讲，无我不爱做番，我要学因的语言，学因的风俗，学因的清茶，吼、哦，就类似日本政府来华民化的意思，哈、哦、，OK。好来，咱来进入主题了哈、哦。好，第一条我要讲农业是安怎，其实农业咱那个注重，因为咱逐工拢咧含农业有关系，你每工你三顿所食的。包括你的宵夜，拢是跟农业有关的，因为拢是农产品类加工出来的物件。啊，你一天吃三顿、四顿，哎呀，你无去甲注意，到底你吃的是啥物物件？你吃的是有农药的残留无？你吃的是营养成分有关无？好、哦，台湾有农业，是有那几千年啊，但是伫平地的农业差不多400几年。好、哦，那么。台湾的地理要还算不错，啊，美国的地理佫较好。人讲，迄因美国种的物件，美国什么都大，种个拢足大粒的，就是因的土地拢无用过嘛，都因200几年前
遐了吼，开始有农耕了，啊，所以我三十年前第一次看因的美国芹菜，遐大枝，我看一下，我美国真的什么都大吼，啊，那么咱台湾讲到农业，就要讲到这水哈，因那无水就无农业嘛哈，啊，你看这个水稻，水稻本身就是水生植物，所以叫做水稻。啊，水稻都秧苗是拢爱水满满安尼来个吼，足侪水来好用。啊，农业用水吼占咱台湾70%吼。那么，所以水甲农业的关系足密切，那无水就无农业嘛吼。啊，因为稻米是咱台湾人的主食，当然即卖已经咧改变啦，哦，即卖面食愈来愈侪哈。好，啊，那么杂草。都搁含水土保持搁有关系啊！哈，你上帝创造这个杂草，其实唔是无作用的。哦，所有上帝创大自然这个物件哈，拢有伊个功能。譬如咱个一般的耕地，你若甲用耕耘机碰过，一礼拜后伊自然就搁发个杂草变满世界哈。啊，那么这个是因为小耕，啊，若种干那会发杂草无好看。啊，所以政府就讲鼓励讲啊，无种一挂地被植物、景观植物，吼、哦，即、這个非洲菊，啊，呢开个水水啊，吼、哦，啊，即当然嘛有迄个水土保持的作用，因为你若表土拢种打屁屁，吼、哦，啊，若落大雨，迄、那个大雨滴的冲击会甲土冲散、喷开，啊，对水流去河流、流去溪林，吼、哦，啊，即表土。是真好的，较松靠养分的哈。啊，那么又流失的，对咱以后要耕作啊，都无采啊哈。那么这是中央山脉吼，伫隔壁地区啦哈，屏东那边，我那边，这一条一条白白，以前无，这是巴巴莫拉克风灾了所造成的一挂崩塌地。哦，啊，这你远看这是细细啊，但是这种几啊十家、几百家的整片崩塌。哎、啊，就是因为921地震了，吼、哦，当然山顶啊，真侪拢硬松松，啊，佮你连续伫三天内，甲咱一年的雨量拢落伫高屏地区，所以造成迄个泥土迄伤过饱和吼，啊，山顶遐树根挽袂掉，所以拢总归崩去吼。啊，即你看山顶的树啊，吼、哦，伊。伊个根会当接到12米深，差不多12米深啦，差不多4层楼啊高。好，啊，这是拄啊，我去爬山也有看到，甲翕起。那么当初日本人来台湾，发现台湾遐侪好个树啊，哦，希诺基吼，或者快木哈。那么因有日本人做个大木造的房屋，因为冬暖夏凉哈、哦，所以因找真侪台湾好茶等于日本，但是人因找。找迄大枝的茶，找了边啊，跨过来空地，因拢有捕种小苗，吼、哦，啊，伊拢差不多伫个腰部这个高度安尼找掉呢，所以迄条根部吼、哦、要捞捞掉。但是国民党刘鹏政府来台湾了，伊原来对日本人找，但是伊足骨力找，但是无咧保证小苗，那找呢，找比日本较严重，佮把迄粒树头挖起来去做屏风。去做泡茶桌啊，啊，因为迄个附加价值真高，哈、哦，啊，所以因足够来学的，所以宋楚瑜哈，伊、哦、咧做乡长的时候，哦，要五毛给一块，我、哦、啊，就大家甲建议讲，哦，啊，阮这部落需要搁开啥物路，遐较会当种茶、种高山蔬菜，还是种迄个梨啊，种高山的水果，所以注意了。台湾的土石流一直发生，因为开路，遐土拢直接甲下落溪坎内底。啊，落大雨时，遐土石当然就对溪沟就流出来啊。哦，所以土石流就差不多二十年前开始渐渐有，尤其到宋楚瑜做乡主席了后，上济。好，啊，山顶就是爱靠这根来挽遐树啊，那个泥土。啊，结果国民党来吼，挂筋拢乌掉，挂头拢乌掉，当然
那就大土石流就来了嘛，吼。啊，讲到水，台湾，咱一年诶降雨量是2150毫米，啊，莫拉克风灾迄三天伫高屏地区，差不多落到要2000毫米，差不多一年的雨量拢倒倒落呀，吼。那么以色列，伊一年年降雨量都要200毫米，差不多咱的1/11呀、啊。所以一些沙漠地区，以色列嘛爱食农产品啦、啊，吼，伊嘛爱食饭啊。所以因所种的植物，因就发明电脑滴灌系统。这罐植物，这张植物要食偌济水，用电脑控制滴偌济水给伊，搁滴伫伊头部根部遮呢。其他的地方拢无，吼、哦，那啊，所以边仔都拢未发臭。啊，咱台湾不是咧落雨，土壤拢湿淡湿淡，所以杂草足够发的。啊，所以伫阮爸爸因迄年代，啊30-40年前。啊，无发明除草剂，吼、哦！大部分时间拢咧砍遐草啊咧烧烧病，为这边黄头刮到黄尾，啊，只伊阁发起来，啊，所以因看到杂草足讨厌，看到杂草敢若看到弯手人，吼、哦！欲去之而后快，吼、哦！但是咱即马得病啊，即马你若要种水果，上好是爱做草生栽培，哦，迄水果会继续好食，吼、哦！所以咱来学以色列。以色列，你看，因沙漠的所在，因的水爱65%靠迄个加利利湖供应，啊，剩的35%要从哪来？因就发明迄个海水淡化技术，吼，因海水淡化技术是世界头名，吼。啊，剩伊迄个海水淡化技术，干来当提供25%，安尼要阁欠20%，因阁用废水回收，阁再处理，吼。就一定要供应您100%用水哈。啊，接下来讲粮食与国家安全。这粮食哈，你来讲欠收啊，像因中国，因去3000年来，中国三千年历史就是3000年的战乱史。因大部分拢为着咧要争迄个皇帝迄个位啦，啊，无就是因为粮食欠收哈，那么。旱灾啦，啊不是涝哈，啊造成粮食欠收，啊无物件通好食，就变迄落饥民变盗匪，啊就有只结鬼洞吼，啊伊兵甲政府兵掉哈，啊所以你呐一个国家呐粮食无够充足哦，真危险。尤其像咱台湾是一个岛屿，咱边啊个有一个罗马国家，哦啊伊呐起屁甲咱用水雷封锁。啊，所予国外买入来的运物件，遐船也毋敢入来。啊，咱的粮食自给率敢若32%到34%呢？若较丰收是34%。啊，若有些雨水无准，像今年，阮南部地区，尤其我高屏地区，差不多4个月，一直到3天前，较落一阵较大雨呢，差不多4个月无落雨啦。哦，大国国。啊，若像这个状况，咱用封锁。啊，剩的68%的粮食无到进口入来时，但差不多咱的战备粮吼，足久无咧讲战备粮啊嘛吼。安尼咱可能要冻半年吼，咱的战备粮来食了，啊，可能就咱内家己就为了粮食家己内斗啊吼。啊，台湾以前蒋介石来台湾讲要，甲咱讲要反攻大陆，哦，迄阵。我记讲1年准备，2年反攻，3年扫荡，5年就要成功啊！哦，讲到作顺呢，我背卡，要我卡真要记呢。啊，伊迄阵来，还佫会讲要储备战备粮，吼、哦，迄阵出个，吼、哦，像咱这边大部分拢有食到谷米，迄谷米就是战备粮，就是即马拄啊挂起来，稻米加下你要仓库。甲下哦，故意特别歹伊啊，他佫摕出来食，吼、哦，迄号做战备粮，吼、哦，做防治吼。啊，新的米唔食，拢甲摕伊下哦，菇啊，特别歹啊，啊，佫摕出来食，哎，都无多哈，因为战备就是安尼哈。好，啊，所以粮食咱爱较注重，就是讲，咱爱提高咱的粮食自给率，上少嘛爱55%至60%，吼、哦，就是讲。
咱即马啦32%的自给率的时，那红色，咱以后可能一天会当食一顿尔呢。啊，无咱嘛起码甲提高到甲要60%吼，起码一天有食两顿，佫袂枵死吼。好来，啊，即马因为农民做农的吼，袂趁钱啊，啊，所以人讲做农的做台语讲叫做实，愈做愈实。啊，愈做愈无啊哈！啊，都本来做一块土地，啊，都愈做愈欠人钱，都无够成本，啊，都去甲浪费借钱，啊，借即马，啊，无来卖一块啊较细地去行利息户迄个浪费，啊，愈做愈实，啊，阵做到尾啊，阵土地拢卖了，啊，这就是讲做是卖好，啊，规日卖做嘛，我都租人，起码要有租金，所以租人去咧做太阳能发电，哈，好无？啊，隔壁这都抓人去乌鱼窟啦，无爱捕钓啊，吼！啊，互人去饲迄个泰国虾啦，还是迄个什么台湾鲷，有无？南洋虾迄类的，吼安尼。啊，即马若万一咱那台湾，我感觉叫我来去配去见证，啊，用红色，啊，牛屎拢食了，战备粮拢食了，啊，这敢有法度贴落来食？你电讲讲的，吼，你嘛背落去。啊，像这惠耕政策，真济做事袂好啊！做人惊有纠纷，有时啊收袂转来啊！我规日下了棚，我发臭发顶啊！啊就像这拄好一张，那鸟拄好夹一个乔木的种子来落了，哇！发一张掉一张，啊边啊那个继续发，连伊只就变森林啊呢！啊那等真正这台湾开始战乱，啊要搁顶复耕吼，哦嘿！代志大条，要把遐树啊撮掉，搁把遐树头挖起来，哦，迄工资足大，吼、哦！啊，你若讲一般敢若发草吼，是耕耘机胖伊倒安尼，足简单嘞。啊，若发树啊，就足麻烦啦，吼、哦！啊，你看啊，山顶咧撮树啊，啊，好个农地、平地咧造林，哦，这嘛足讽刺的，吼、哦！你看这台糖满世界，拢咧平地造林，啊，台糖拢占足侪好个土地，吼、哦！较早拢咧种食，啊，即嘛因为蔗糖，咱种出这个较低成本的，像古巴啦，还是这个巴西因哈，啊，所以糖价咱无竞争力，所以拢咧芳，啊，怎么伊就拢咧种树啊哈。好，啊，这农业环保你看，这关心农法就是讲，所有的农作物拢爱普农药，较有收成，啊，所以造成农民都。一个心态就讲，伫阿未有病虫害，我都拢咧培啊，都照敢那如迄个例行作业的对吧？都几月份爱铺什么药啊？啊，什么时阵铺什么药啊？拢固定啊，对吧？一直铺。啊，这人哦，敢那无敌铁金刚的，拢无挂口罩、防护面具，拢无。啊，因是直接受害者。啊，如果伊用药若无照规定来哈，或者农作物。有农药残留，啊，咱遮消费者，哪一买到遮毒品，啊，咱就变间接的受害者。当然，一年平均迄个农药吼，食迄个九公斤啊，啊，唔是食啦，食用啦吼，就是讲平均农民所用的，和咱全台湾那个平均一年每一个人拢有九公斤的额度就对啊。啊，这完了头。可能要输中国啦，吼！啊，所以台湾是安怎，足侪人拢有破病，病愈开愈大间，但是急诊室永远拢塌点点。啊，就是因为咱的环境荷尔蒙哦太侪哦，各化学工厂排放出来啊，农药飘伫空中呢，满是给飞，吼、哦！啊，造成咱足侪即马呼吸道啊拢出问题，吼、哦！肺癌的人啊，足多，啊，这就表示讲，台湾空中有足多无好的化学这药剂这物件，哈，啊，这对咱的环保嘛，真大的破坏。所以你足多毛病你找无，我都啊，我食食食足控制，啊，无咧食食薰，啊，无咧乌白来就对啊，啊，那会得病。其实就是你敢那每一工敢那空气数的吼。都拢做得多啊，哈。好，安尼来讲，啊，咱说农民说种出来这蔬果，啊，咱去
果菜市场买时，啊，你爱想讲，我要食啥物款来较无毒？哦啊啊，啥物来较有毒？哦，你爱先有一个心里有谱。哦，那较无毒的，比如像洋葱，洋葱上无毒，因为哪，唔免除药，因为它本身就有迄个特殊的气味，啊，糖较袂去甲加。啊，所以农民就较免去用油啊，吼，洋葱第一名，第二名都番薯叶啊，吼，地瓜叶，而且做够大，做够发的，一礼拜一直发，啊，所以免烦恼除农药这個问题，哈，啊，第三名就红萝卜，红萝卜伊顶管可能糖会食，啊，但是伊的地下快进，但是要买下下地下快进，所以蛮免他用油啊，吼，所以红萝卜也袂歹，啊。过来的，比如南瓜，或者金瓜就对啊。哦，金瓜嘛较无毒，吼，即类安尼。啊，若较毒的啥，当然爱较毒的，咱尽量莫买啊。上毒的是啥？就是菜头啊类，面头啦，啊，迄个长过迄个长刀菜头哈，迄足毒的，因为迄农民迄要割迄个藤啊吼，伊足够嚣张个，所以不是爱除药啊。啊！伊一直咧开花，一直咧大，啊！一直咧慢，啊！所以后壁也对咧除药啊。当然，伊本来遐个拄啊后礼拜要慢嘞，你着除落啊，因为惊后壁遐花又少呀，遐长又少个，所以迄拢较毒吼、哦。啊！你甜椒啊较毒哦，吼、哦，甜椒嘛做够消长，迄款啊有些消长着规片去，拢去个迄款哦，迄做够用料个。所以咱原来爱注意啦，哈。好，啊，像这海蛎啊，哦，这是我买啊食，啊，拄仔我看报纸煞砍个，三工后掀开看，哎，直接烂去啊，哈，开始咧烂。好，啊，那么，嘿，啊，表示伊这个三工就歹嘛，哈。好，啊，咱来看这粒，这粒柑啊，哦，啊，这同款我啊。买回来吃，这个报纸盖的，差不多一礼拜才我掀到的时候，诶，不错，我怎会增加那个三天就错，这不错，不然你当时才要错，我就每天给观察多久才错呢，给你有，哦，有够久的，30天还没错呢，我怕到，我不敢吃这样啦，我一直给看差不多36天那时候才开始变了，开始烂啊，这款呢，就是伊呐，伊为只地头啊，只吼有滴，唔知啥物款药啊，哈，我是听遐内行咧讲，因都滴只药啊滴了哈，滴了拢袂歹，百毒不侵，无微生物，无糖加外，所以当然袂烂咯，吼、哦，安尼你看啊，咱就爱买只30天袂歹来食，还是三天歹来食，吼、哦，三天我你讲啊。啊！那个你感觉买回来下三天啊，开始烂，开始吃。哦，啊，这表示农药吼，足恐怖吼。啊，这吼，白种看到起得真水吼，啊，这拢伫庄卡无唔对，啊，因为十几年前开放农地买卖了，吼、啊，你只要买两分半地，啊，甲下两年卖，好卖欧白，叮当了了，就会当起啊。啊，其实。这是拢都市人起的，唔是庄卡的农民起的。都市人来庄卡买地地啊，起这因的放假时间来这度假，哦，烤肉创啥呢？哦啊，农民嘛是还是苦哈哈的哈、哦。啊，这变作农村说变作都市人的后花园哈。好，啊，咱来检讨讲，刘鹏中华民国的军政府，伊来到台湾了，伊安怎？用对哦，用这辣椒来把咱台湾人的压得服服帖帖哈、哦。好，第一就是伊有计划利用二二八事件屠杀台湾的精英，差不多30,000人。啊，这30,000人是日本政府开50年的时间所训练出来的精英，结果2228事件又杀了了，这有够可惜，这嘛有够恶毒的哈、哦。因为伊知影讲要来。通治台湾，这些精英若无台，这些领导人物一迄级的人，这些拢会起来甲抗暴，
哦，所以这些人就爱抬 ，OK， 这就是因恶骨的中国人恶骨的所在啊。好，过来搞垮金融与经济民生，这个其中一个就是用40000多一块嘛，哈。啊，因来台湾了，发现讲哦，台湾的日本人老足侪，伫个村外内底啊，足侪糖油米盐，拢运运等因中国，吼、哦，去上海遐倒卖的对啊，一半支持因的国共内战，一半因第二个落地下来底，吼、哦，啊，所以40000年来，台湾唔捌有饥荒，就是迄阵啊，台湾人，吼、哦，阮爸爸因迄代上艰苦，吼、哦，1945年过来了，到差不多1949年迄阵啊，阮爸迄阵吼，韩剧食有够侪。啊！我做囡仔，我嘛迄阵拢食番薯签，迄个拢拍干迄款的有无？啊，佮有臭香的味的吼。啊，迄阵若要食白米足困难的，因为都有亲戚朋友来相找，靠抬鸡啊、抬鸭吼。啊，即嘛番薯米饭吼，顶悬有遐也一挂白米，迄是头一个底尾哦，人客食。啊，话阮食是下骹伊佫拢番薯签饭。啊，敢若加几粒米好，迄几粒米特别香。好啦，搞寡金融就讲，你甲40000一块了吼，你个好业人，本来好业人伫当地，我那发水个跟动，要带人要扛包，你起码嘛爱发便当方食，有无？啊，即摆伊甲你40000一块，大家拢散屁屁啊！你若有40000人，40000甲你换一块，你都存1000块啊！啊，即摆1000块都一工就开掉伊啊！吼、哦，后来大地主变小地主，哦，伊利用什么耕者有其田呐、啊，吼、哦，哦，三七五减租啦，把遐大地主拢变做小地主，啊嘛无啊发股票给恁，吼、哦，啊你都我那无力去啊，吼、哦，啊是安尼因土地改革会当大家讲改革会成功，因为当然这块土地都唔是恁中国。国民党炸来的嘛，无你太唔多，你中国遐实施你的土地改革，哦，当地人当然都甲你变啊，吼、哦，啊，村呢，都甲你用白色恐怖，你若无听话，吼、哦，都甲你掠去关，掠去关伫绿岛，啊，有的唔啊死到位倒去，吼、哦，啊，就白色恐怖，哈、哦，过来用敌性反转。身份错乱的域名交易，敌性反转就讲，咱日本的台湾本来跟中国是咧相争的敌对，但是1945年日本天皇打完了，麦克阿瑟派蒋介石的部队来，伊甲咱讲，你们都回归我们祖国了，吼、哦，我们已经光复台湾啊，回归啊，准台湾人迄阵都。他个无清楚啊，因为拄开始战败拢闭手啊，拢足惊哇！啊，即摆来毋知变怎呢？毋知用台呗？啊，即摆伊讲，咱拢共国个，你回归祖国，咱回归转来煞变战胜国，哇！大家拢怣怣拢跳过战胜国这边，哈、哦！啊，当然伊原来用一寡宣传战，哈、哦，甲迄当时怣滴个台湾人足好骗个啦，迄阵足好骗个，好、哦，国民党用文宣。甲咱骗，甲咱是大人骗安尼吼，啊所以敌心反转，本来是敌对，煞变共国个吼、哦。啊，过来都60几年来，甲咱域名交易，我会记我小仔个咱个座位后壁，讲啥子？做个堂堂正正的中国人有无？哦，敢若你来做中国人，开堂堂正正了，啊你来做台湾人是敢若无堂堂正正安尼啊？所以真济人是安怎讲？咱即马85%的台湾人，那会算输迄12%的中国人，吼、哦，迄个就是因为咱的身份错，拢讲啊，我是台湾人，也是中国人，拢安尼去啊，啊，这个错误呀，吼、哦，这个又怪呀，这个又愚民政策又怪，吼、哦，啊，无怪咱选举也算输啊，都做些人拢，你若讲，你甲美国人讲，你是美国人，也是英国人。哦，迄美国人不同嘛，啊，你来个新加坡人讲，你是新加坡人嘛，是中国人，新加坡人到底跟你相骂，吼、哦，跟你抗议。
啊，你嘛别讲了，刚刚我是人嘛是狗，敢袂使安尼讲？哦，伊拢人言科诶，吼、哦，你袂使安尼讲啦，吼、哦，好，啊，过来用假民主选举，哦，台湾人做较算诶，吼、哦，伊就调用选举，互恁选甲，但是你看选举敢有公平无啊？迄起跑点无同啊，等于你走一百公尺，因第五十公尺前，因为伊头前有迄个东山，吼、哦，爱用买票，爱用利益，啊，像用军公交，吼、哦，特别对军公交拢有好优待，吼、哦，好福利，遮个人就拢50%就拢已经，我国民党利用咧替国民党咧揪票啊，吼，啊这。哎，咱台湾政党无当选啊，无多买票，无多有好福利好，无跳啊卡，吼、哦、啊，所以这选举无公平嘛，吼、哦，所以这些选举嘛假，啊，用这来台湾人都差不多无力的啊，哈、哦，好，啊这你看这四百万，奉令以40000元比1元折成新台币，哦，这是40000一块，啊，为啥来当看主公？中华民国无台湾的主权，伊若有台湾的主权，伊若要换新的币制，哈，以太不爱去换中华币，以太要用本来台币，要改一个加一个新台币，那是伊无台湾的主权，所以袂使大家发中华币，因为美国有美金啊，法国有法郎，英国有英镑啊，日本有日元啊，啊，你要发行新币制，你太不爱用你。中华币来发，好、哦，有只就会当看出讲中华民国无台湾的主权哈、哦。好，啊，过来看外来种的植物哈、哦，啊，这内底这两项番薯加番麦，哦，这当时原来战后救台湾人救袂少，因啊战后一挂水准啊，吼、哦，遐个灌溉设施由美军轰炸破去，啊来。一挂电钻，伊有中国兵下来，家家去卖掉去，啊，无毛大通去放水的，啊，足侪水稻煞无多种啊，啊，拄啊这两样较免水的吼，较省水的，啊，这种这个救介侪台湾人，啊，所以阮爸食番薯食到惊着着安尼，吼，迄阵都无米好食，中国甲台湾一挂糖油米盐拢送去中国去，吼，啊，那个，啊，这是番石榴。啊，这番茄，啊，这番啊姜，番薯，番麦，外来拢叫做番，吼、哦，这番啊花，吼、哦，这拢外来，这外来拢叫做番啊。啊，我伫想讲，嗯，那外来拢番，按中华民国流氓政府来台湾，诶，外来呢，安尼因都爱叫番较对啊，啊，咱是在地啊，吼、哦。所以咱拢都变个吼，啊，这番薯吼改良到今嘛足好食，吼啊，我就原来农改场，我朋友送我一个番薯，我甲种甲生，啊，就煮俾我阮爸食，阮爸我煮番薯饭互你食，吼，伊足直接反应，哦，不，哦，我食足济呀，迄阵食甲惊，反应惊到今嘛咧惊。啊！但是我吼、哦、是讲啊，我都爱食，我来煮我爱煮我食嘛吼。啊，我要炖饭好食时，我头葱两块伫内底，怎么食？怎么伊食着？哎呦，哦，我即马番薯改起拢较好食哦。吼、哦，即马就原来食了有兴趣啊。隔工就骑脚踏车去我远啊，搞讨番薯电话，伊要种啊。要注意哈、哦。啊，所以咱从公番。唔对啦，好，咱即摆来看，啊，过来，即摆即个普悠玛吼，伫今年春节行驶发动，啊，普悠玛有人讲咧普龙共和啦，啊，我较早泰鲁格号都好势好做，你都照泰鲁格号的规格搁去买就好啊，吼，迄倾斜式的吼，啊唔啦，因为迄阵阿扁啊做总统咧换政时，即个泰鲁格号一只吼一只啦吼。一个车厂，然后50000台票就买着啊！啊，伊想，啊，我来去用泰鲁格号哦，啊，都无通个歪哥呢，因为50000是无歪哥的钱带来啊。
啊，即马就改一个普优嘛吼，啊，即马一集就变一万，啊遐加遐钱吼，就是因要分的嘛吼、哦。啊，汉瓜，即铁轨都固定外块吼，讲做假的去骑着迄个月台啊，我真正有普龙宫了，吼、哦，啊，即只吼，即马要。啊，未开始行驶吼，啊，咱的网友都已经加好名吼，加好做啥物名？你来看，讲好做红面番啦，因为这家都外来的啦，搞日本配吼，啊，外来拢番就对啦，所以这家加好做红面番啦，吼、哦，好 ，OK， 好，啊，这蚵啊，嘿，咱定咧讲蚵啊，就搞不清楚吼，啊，都先你。下骹咧，啊，拢涂骹恶个，啊，你拢无看到蚵仔叶啊、番薯叶，啊，所以一般的小学生，你甲问讲，啊，即是对一个蚵仔，对一个番薯，伊真正搞不清楚。啊，咱定咧讲，因咧中国老兵叫做老蚵仔，对吧？其实唔对啊，因为因外来，因来叫做新番薯啊，还看不因番薯啊，啊，咱叫做老蚵，咱是本地，因为咧。这蚵仔是本地的嘛，我台语该注意啊！你若看不伊，拢有轻视的意思啊。像我迄阵电话叫平埔啊，拢搞看不伊，啊，我即马拢会，伊若搞讲平埔啊，拢搞叫种，会搞不好你讲那平埔族的呢？啊，你咧讲平埔啊，吼不够听啦，你讲平埔得啊？嘿，啊，那客家人你嘛莫讲客人啊，啊，莫讲客人得啊，吼。啊，就敢若讲车就较大只嘛，啊，若车就较细只，脚踏车哦，较细只，哦，拖拉机较大只嘛，啊，无人咧讲我咧驶拖拉机啊，啊，绝对我咧驶拖拉机，嗯，较只吼，啊，所以伊啊老兵爱甲叫新番薯啊，啊，咱老乌啦，咱台湾乌，咱是老的啊，咱是自早就伫遮嘛吼。啊！这，你若讲吃饱寡，较侪人唔知啊。啊，你若讲树葡萄，吼，都较侪人知，吼，长在树上的葡萄，啊，这足好种的。我三十年前开始种，吼，啊，这若咧换新叶啊，足翠绿的，足好看，吼。啊，即马即有一个新的品系，大粒种的，旧的是差不多生五块斤加十块斤加较大粒，吼。啊，即马即个吼，你看个它种子都差不多四五倍。迄五十块的金价以上，吼、哦，这样，因为他每年也生啊，吼、哦。啊，这是开花的状况，为头部一直开到尾哩，吼、哦、啊，伊个花阁真芳，吼、哦，伊差不多介于桂花跟玉兰花的混合的香味。啊，这是我种的第二代啊，吼、哦，啊，第一代吼，阁比差不多加三倍大长。那时候我种了300丛，哦，300丛做一次开，哦，都开始外香的呢。我迄天伫遐咧睏啊，迄个香味安尼插个，哦，真香足好，拄啊咧回，啊那愈开愈香，香到尾啊，阵变臭的。哦，恁昨天唔捌讲拄着讲300丛比这较大丛的吼，做一次开，香到会臭，因为浓度伤高，煞变臭的。吼、哦，这可能恁。无多体会哈，啊！伊这个树葡萄是头前两棵，砍鸟把它砍顶部拢共棵，哦。另外一花拢砍鸟把它花介共，只是较细蕊哈。啊，伊是稀有的干生果，伊会树干轮开花出来。啊，咱一般拢是咧尾柳，你看山影啦、莺莺乃至拢伫尾柳开花，啊，伊这是为树干轮爆花出来，有无？啊，啊，这开始咧灯哦，就是特别熟，开始变灯熟啊，哈。好、哦，而且，伊跟鸟巴拉同款，伊会烫壳啊！伊这树干哪咧大是，这鸟巴拉烫壳，这咧烫壳有啊！好、哦，啊，这是一丛的，差不多三分之一年啦，我翕伊的三分之一年。好、哦，啊，这你看为土卡开始生，啊，生个，啊，我搁为电源搁翕倒落好无？哈、哦，安尼生，好、哦，真趣味哈！啊，这无同时间办。比如讲，
今仔开始转哦，挽到你遮，你讲鸟巴拉味，啊，明仔佫挽互另外迄个遮，伊讲熟起来味，佫来后奶汁的，后百香果的，吼、啊，我有拢都听六个口味哈、啊，因为不同程度有不同的口味，啊，佫来真侪拢，我听上这是山竹，你比昨天拢讲啊山，因为泰国的山竹哈，啊，我上爱食寒天，差不多十二月份吼，无、啊、雨水。啊，所以伊袂落，蹲钓哩，像树个树啊顶，咱咧打蹲打捕去。上好只是当乌第八天甲第九天上天上方，更加呢吼皮薄薄。啊，第十天过开始会发酵，你若到第十二天都葡萄酒天然发酵葡萄酒的味，吼、哦，就好只。开春吼，像即阵我还咧生，开春过来连续生。伊这伫温巴西温县吼，因咧安尼，遮大丛啊吼，百几年啊，还咧生，差不多十二米高，四层楼啊高，吼、哦、生个，伊敢若伊个草枝都像电热条啊落去，还搁咧生，百几年还搁咧生，嘿，啊一年，若老丛生七摆啊，像即丛一年咱生七摆，就讲，农历开春吼，咱农历过年开始生，连续生四摆。好、哦，你都看我都倒来看，伊这像三代同堂，这也咧开花，啊，这有青果，啊有成熟果，一直堆出来，哈、哦。啊，有讲我咧困中昼，啊，拜托讲足爱食这吼、哦，这唔是人爱食呢，拜托嘛爱食呢，好、哦。啊，这拜托讲咧食，啊，我听我咧困中昼，哎，我听着，哎。在拢讲北京语嘞，拢讲巧克力、巧克力、巧克力哈！哎、哦，白总拢安尼叫嘛，巧克力、巧克力、巧克力、巧克力。啊，他迄个也讲台语啊，迄只也讲台语，啊，佮讲到好啊，吼、哦，总困袂落。伊讲伊食几日啦？食几日？食怪输啦，食几日啦？啊，佮醉几日啦？食几日？醉几日？食几日？醉几日？吼、哦！啊，我好。真真苦苦，正正拢你带咧搞食几日水几日，啊！另外一只讲会晓生存的，伊讲伊食几粒，即种杀骨，讲伊食六粒啊，即种杀是骨，好安尼足趣味的。啊，可惜我迄来不及录音，迄阵还无录音笔啊，迄头十一二年前发生的代志。好，好，继续。我、啊、这第三代，头拄爱第二代，啊，这第三代。开始生，谢谢咱个俩就生个哈。上少爱七八档，嘿，你若较高过七档就生，啊，若较袂晓过爱八档以上哈。啊，这都奇怪呢，嘿啊，这规拢本来生个巴巴，遮阵无去，这官都拢无去，有人来偷办了哦。啊，我就注意啊，结果哈、哦，是啥物来偷办偷食呢？伊平常时我都买个饲进前，我拢爱放互伊走走去放西药，爱头两分钟就转来。哎、欸，他即马拢头五分钟转来，叫我注意，哇，原来就是拢伊食伊，对，差不多哦，迄、那个胸部的高度，伊头壳安尼拢有包去。啊，只狗母101中国，一个怀孕了，好，互你有生几只，搞我食舒服到啊，一担十二只。超过了，第十六只了。好笑，嗯，是狗食出不了了，生十六只。啊，阵吼，我要甲算讲生几只，我三日半下就甲掠来算，一只、两只、三只。啊，我即马才掠来只，伊即马佫我搞倒转去。啊，所以安尼算，我算半点钟算无呢。唔知几只，啊，尾啊等伊咧困，爱甲头算，哦，十六只，够够生。啊，所以呐。有不正的吼，一定试看卖吼，啊，种莫食伤济哦。那你先试下，然后你要拿两只手拿皮去吼，小控制一下哦吼。来，啊来看这上高生，这生十一只，唔是生十一胎啦，唔是十一只，十一胎。哦，这破纪录哦，世界纪录，这印度啊哈。哎，来你也算看卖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、六、七。
八到十代，真正生在在胎，好厉害！啊，伊唔知有食素葡萄无，我唔知啊。哦，啊所以，嗯，要注意哈。好 ，OK， 好，好来，啊来看三月樱啊，平地樱花哈。哇，啊、太好，好来，啊这每一蕊拢敢那兰花呢，啊这其实唔是樱花哈，只是伊即马当咧开，当后开。啊，这种的品种的都变开啊，然后50%是花，啊95%拢叶啊，哦，迄种唔对的哈，哦，好，这袂歹看啦哈，拢分人啊是，哎，啊，伊差不多花期差不多50天，一般的樱花差不多一礼拜就开始下，哈，啊，这差不多50天，啊，50天后，其实伊伫那咧开，就那开始咧出新叶啊，哦。开始有咧出新叶啊，哈，啊，所以真紧，伊花谢了，无一个月，伊就发甲安尼足青翠，啊，迄阵夏天就到啊，啊，当遮阴啊，哈，好 ，OK， 啊，这真紧好过啦，哈，啊，这国外的实力哈，这因国外有几档啊，做偌档啊，哦，啊，因为我拄啊种9年尔，就开甲安尼，啊，若过我9年，可能就差不多，哦，只。这大片啦，哈，好啊，黄金果是较少稀有果树哈，啊，因为伊个皮是黄色的，啊，佮金骨日头晒个反光，所以佮号做黄金果哈，啊，这安尼哈，啊，这到电管佮下雨两分钟后，伊个氧化雨就浮出来哈，啊，那看树葡萄男子会包做礼物安尼送我男朋友女朋友，啊，这大粒种这一条头一斤。啊，但这较无好食，头拄仔迄个一头三粒一斤，但是较有风味，较有香味。啊，这食了烂烂啦，吼、哦！不台湾人有诶，大就是好了，吼、哦！伊都爱大，吓好。好、哦，啊，我最爱介绍这個、全世界上好种诶水果叫做红龙果，因为一年会当伫阮屏东地区会当生10摆，吼、哦！啊，你甲想，啊，头拄仔这我种诶，我用草生栽培，吼、哦，那种发草，吼、哦。啊，我朋友吼，拢甲草啊除死了了，吼，啊，这做歹。红龙果伊个根，伊是气根，伊会冒球啊，为球啊吸收养分，还是空气中吸收养分。啊，你即马甲除甲根根拢无草啊甲保护，因为所有的根都怕阳光，吼，啊，所以安尼状况伊就准会种落土卡落，啊，土卡要食肥料，你若也肥料食吼。你食了较慢啦，吼 ！DVD 要用灌溉设施，甲喷水和养落去，哈、哦。啊，这你看一般的山啊，乃至一年拢生一摆尔嘛。但是这每15天开一片花，15天办一届，哈、哦。啊，这伊这花你会当甲切落来，切幼幼了，对煮蛋花汤，煮连牵根，哦，伊的植物性胶质足多。嘿，念念想想，嘿，你若一蕊花就会当看见啊，吼，嘿，啊这，你来看，这含苞的，啊这有青果，啊这两个这头差15天，啊这有成熟的果，这两个佫差头15天，啊所以讲每两礼拜你都有通啊办一届果，两礼拜就办一届果红苞，嘿，啊我这个是无饲的，你注意看，伊这本来拢落尾的所在爱有饲，我这无饲的。啊，但这个我种的是另外一个品种，叫做地龙，吼、哦，吼、哦，迄、那个足好食，迄、那个风味足好。迄、那個、我朋友甲我买，我会知影去种，伊今年甲去去迄年连续2年摕冠军，吼、哦，就是伊个叶头、伊个甜度、伊个光泽啥拢做了足好的。嘿啊，所以我上早咧种，我第一个种吼，可能大哥做咧种红龙果，迄、那個、差不多12、13年前啊，啊，红龙果迄阵，阮还搞不太清楚啊。啊，阮甲个种倒变哦，为电管发根落去啊。你看，遮可爱，种袂死啊。本来是遐种安尼，下加发根电管发硬嘛。我倒变种，啊，煞阵为这边发根落来，啊，所以要甲种好死足困难的。吼、哦，啊，过遐到生一年生10摆。然后生半年，每15天就办一届，哇！所以
有人咧问我讲，潘先生，即卖要种啥物水果？我你先种红龙果。你若种这一年生十一届，佫袂趁钱吼，你着其他的水果拢免种啊，哦，对不对？好啊，因为今仔时间的关系，哦，我着介绍到这啦吼。啊，这里虽然我种的拢有机的，吼，无咧除农药啊，所以鸟也爱食，鸟子也爱食，啊，落雷嘛爱食，哦，你个水果，吼，拢落雷咧食，吼，好，安尼我讲到这得，谢谢。大家请起立。